各位，你们知道台湾自己造的那个海鲲号潜艇为什么是老是出不了厂，潜下去就上不来，到处漏水漏油的吗？今天的一条消息真相，原来这个潜艇是印度三哥帮着造的呀。4月24号，印度国防分析师公开确认，印度工程师正在台湾协助海鲲号潜艇项目。台湾方面已经承认了，印度确实在帮台湾造潜艇。根据印度国防研究之翼这个4月23号独家报道，说台湾国际造船公司已经确认，印度是海鲲号潜艇项目幕后支持者之一。报道说的还很具体，印度的防务公司提供了子系统的制造和机械部件，包括结构件和流体处理系统。印度退休的海军人员和技术顾问在台湾高雄提供咨询，帮助台湾国际造船公司解决潜艇的建造、整合、生命周期管理方面的技术缺口。参与咨询的印度专家有操作过叫什么鱿鱼级和基洛级潜艇的背景。意大利的航空博客等在4月24号也跟进报道，确认台湾已经正式承认印度在该项目中的技术和工业贡献。真相了吧？海鲲号是台湾声称自主建造的首艘潜艇，2023年9月在高雄公开亮相。但亮相不等于能用啊！海鲲号存在着一系列严重的技术缺陷。一呢是没有 AIP 系统，这使常规潜艇呢水下隐形衣，能让潜艇在水下待几周而不用上浮。现在的主流的常规潜艇呢全部都标配了 AIP， 但是呢海鲲号没有，这意味着它下潜几十个小时就得浮起来充电，暂时一出海就是活靶子。二是没有拖曳声呐，拖曳声呐是潜艇的水下的长耳朵，能在大范围监听敌方的舰艇，主流潜艇必备，但是海鲲号没有，这意味着水下的探测能力大打折扣。三是液压系统故障这个去年的2次海试液压系统完全失效，这玩意儿在海里边就直接趴窝，开都开不动。四呢，整体设计有问题，由于缺乏潜艇设计经验，这个艇体和管路系统存在严重的初期设计结构问题。更要命的是，海鲲号根本没有完整的作战系统，声呐、战斗管理系统、潜望镜、电子战系统全是进口货，也就是说离开外国供应商，这个潜艇就是一堆铁壳子。印度帮台湾造潜艇是外行指导外行，印度自己的潜艇工业水平也不咋地。印度的歼敌者号核潜艇建了快30年，靠东拼西凑才勉强服役。常规潜艇卡尔瓦里级用的是法国技术，印度工程师去帮台湾造潜艇，纯属是外行指导外行啊！印度在对华的政策上全方位的倒向美国，美日澳印4方安全对话核心就是围堵中国。印度参与印太战略，在边境问题上挑衅，在南海问题上表态支持菲律宾，这次帮台湾造潜艇，本质上还是围堵中国的一步棋。印度对外声称去台湾的是退休人员台湾他的手都伸过来了，但是呢，阿三也给自己留了退路，对外咬死一点是退休人员，跟印度政府没关系。但这个事儿绝非印度政府说的那样根据印度国防媒体独家披露，印度绝对是深入的介入了台湾的海鲲级的潜艇项目，不是简单的技术指导，而是实打实的军备技术的支持。硬件供应，印度的防务公司实打实的提供了潜艇所需的子系统的制造和机械部件，包括结构件、流体处理系统。印度的所谓的退休人员常驻高雄这个台湾潜艇的核心的技术环节都有印度人的深度参与，这条红线印度其实已经踩上了。印度呢一直在观察，就是
做到哪一步，中国会翻脸，这是在测试中国的底线。不管海鲲号到底能不能用，印度人认为只要我的手伸进去了，就有了在关键时刻卡中国脖子的抓手，帮台湾造潜艇，对印度的国防工业也是难得的一次练手机会吧。所以说海鲲号下不了水，今天真相了吧？印度整的呀，三哥造出来的玩意儿，除了大肠杆菌超标之外，还能有什么用啊？好吧，台湾这边民进党派出了沈伯洋去跟蒋万安竞选市长。民进党立委沈伯洋出征台北市长的呼声越来越高。他今天25日和台北市长蒋万安、副总统萧美琴一同出席松山慈惠堂的活动。沈伯洋挥别以往的爆炸头，将头发一口气剪到耳上，以一头帅气的短卷发现身。新发型也让海委会主委管碧玲大赞，这造型梳直一点，就跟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一模一样，我感觉还不错。这就是民进党政治人物刻在骨子里的媚日了，连形象都要和日本人靠齐。哎呀，要拼命的跟日本人一模一样是他们追求的目标啊！发型都要把日本人拿来参照，也怪不得赖清德一天到晚留这个中分的龟头，打扮成日本人的模样，典型的汉奸标识嘛。现在连沈伯洋留个发型也都朝日本的模样剪，能和小泉进次郎比，是民进党政治人物的无比荣耀吧？一天到晚的叫嚣对等尊严，遇到美国日本一副谄媚的奴才相，令人不齿啊！好吧，那解放军也就不客气了吧。本来郑丽文访问习政会之后台海和平带来一线曙光，但既然台独分子给脸不要脸，那解放军也就恢复了绕台了。台湾的防务部4月25号称，自当天下午13点55分起，继续侦获解放军的歼10、歼16、空警500等各型的主力战机、无人机21架次，其中13架次飞越中线及其延伸线，进入台岛北部、中部及西南空域，配合军舰举行联合战备警巡。这次呢，时机很微妙赖清德窜访被堵住军购施压不断，解放军再一次展示了决心。国民党100年大将纲，处处都是赵少康啊！这个郑丽文面临的是内忧外患很难干。这不是赵少康又敲边鼓了吗？我要提醒国民党就是说民进党的策略现在很简单，这边抗中保台他有票的，另外当然还有本土省级加在一起，反正抗中保台是有票，但是他票是不够的，所以民进党现在就再采取一招，他拉美国，然后把国民党都打成反美，打成以美，这时候会吸收到中间选民，因为中间很多中间选民对美国并没有反感，所以民进党拼命在美国点眼药，跟美国人讲说国民党就反对，你们反对，所以你国民党不能加深这样的态势，你国民党跟美国也要交朋友，美国为什么要放弃呢？所以如果民进党真的成功，一方面抗中保台，一方面又拉拢美国，亲美亲得很厉害，然后呢把国民党打成就是亲中的，我告诉你2008的选举国民党还是选不赢。国民党2028年选不赢，中国的很多网友表示拍手欢迎，那就直接等着2029吧，那就直接武统得了吧。
郑丽文呐、难呐，点个订阅，下期再聊。